Hello，大家好，我是 Neo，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又来到一周一次的财经详谈。本周财经详谈呢，要分享3则新闻。第一则新闻有森林城市重生遇到一些阻碍。那这一个国际知名的鬼城呢，最近呢就有一则新闻出来了。那似乎呢那边好像开始变成诈骗的温床，那会不会最后变成大马版的 KK 园呢？还有就是这个创业园的计划呢，还有之前有传出森林城市想要建造赌场的计划呢都不成。那这一个森林城市呢还能靠什么方法重生呢？待会听我分享。第二则新闻有这个 Eight Conley 有白武士。那说到这个 Eight Conley 呢，曾经是这个吉隆坡市呢最受瞩目的豪宅项目，但是呢，最终呢是因为发展商的财务问题呢，是现在处于这个停摆的情况。那烂尾后呢，这个项目是曾经拖累一家大马的上市公司。还有就是呢，这个 Eight Conley 的项目的白武士呢是何方神圣呢？待会听我分享。第三个新闻有这个公积金局的第二季度大赚。那第二季度呢，公积金局的这个财务表现不错呢，又靠这个海外股市的投资呢，又大赚一笔。然后就是在第二季度4到6月的时候呢 ，EPF 是如何交易这个股市的呢？还有就是本期介绍一个会影响大局的一个海外大型基金，详情听我分享。先看第一则新闻，这个森林城市重生遇阻。那相信呢，这则新闻其实也不少观众应该有看到了，就是最近呢，这个森林城市又在引起了一些风波。那说的是呢，其实本来有一位来自硅谷的投资人呢，就是一个来自 Silicon Valley 的投资人呢，本来是计划呢在森林城市呢建造一个大型的创业园区，然后名字叫做 Network School 的。然后这个 Network School 呢，本来是计划可以吸引到一些 AI 和区块链的技术人才进来这里居住。可是呢，因为当中涉及到有一些以色列的人参与呢，所以引起了这个舆论还有公众的担忧。那就在这个舆论发酵之后呢，其实政府呢也采取了行动，就包括呢就有执法人员呢大动作的去 Network School 那里搜查了，然后呢最终呢这个森林城市这个网络学校呢就这个计划是喊停的。所以本来呢这个硅谷的投资人呢是有表示会有一个潜在的5亿令吉的这个投资，所以也因为这个网络学校项目的喊停，所以也没有了。那最终呢，这个网络学校的 Network School 现在是搬到这个哈萨克斯坦了，就是一个靠近中亚地区，就是在俄罗斯和中亚中东边界的一个国家。然后现在呢，这个 Network School 的这个项目呢，可能呢，这个创业园区项目可能会有一位前币安的澳洲区负责人接手。那这位前币安澳洲区的负责人呢，叫姓尤的，他呢本身呢现在是担任这个澳洲一家加密货币公司的这个创办人，然后他的旗下的这个加密货币基金呢是这个在澳洲交易所上市的这个 ETF 的。这一个网络学校呢，这个有这个前币安澳洲负责人接手后呢，他是表示呢是希望可以以马来西亚人为优先的一个创业园区。但是呢，我自己个人呢是表示是觉得保持一些可能谨慎的看法了，因为呢毕竟呢现在这个整体加密货币的市场呢今年还是比较偏低迷一些的。然后虽然最近这个 Bitcoin 的价格是有一些恢复上涨了，但是距离这个100多千美元的这个高位还是有一段距离。所以呢，这个项目最终能不能成功呢？其实就看这位前币安澳洲区负责人呢，很似乎他的能力还有这个整个加密货币的市场是否兴旺了。那说到这个森林城市呢，要稍微讲一下它的背景。它本身呢是一个人工岛上的一个豪宅城镇项目了。那它发展商就是中国的这个开发商巨头碧桂园。那其实呢，这个当初推出这个森林城市的时候呢，是受到这个非常大的关注的，因为呢，
这个碧桂园呢，毕竟是在10多年前还是一个非常具备实力的一个中国地产发展商，可以算是中国地产开发商里面的巨头了。可是呢，就开发这个森林城市的期间呢，中间遇到很多的一些阻碍了，然后包括呢，就是受到中国的资本管制影响。就是尤其是在这个习近平上任之后呢，其实是有对中国的富豪呢进行相当多的一些资本管控，还有呢期间呢又遇到了这个 COVID 疫情，也影响了这个森林城市的这个销售，所以最终呢是这个森林城市呢这几年发展下来呢，就是开发了8年的时间，但是呢仅仅呢却只有2000人入住啊，也成为了国际知名的这个鬼城，有不少的国际媒体呢是非常喜欢关注和报道这个森林城市的项目了。而这个原本的开发商呢，碧桂园呢，现在也是处于一个财政困境了。然后之前呢，它的债券也是被评为这个垃圾级的债券。而现在整个森林城市呢，这空置率依然是相当的高了。还有呢，就是因为在这个当地的空置率相当的高情况下呢，就有一个形成了一个环境，就让这个诈骗犯可以适合在那里发展了。所以呢，最近呢也有这个外国媒体 BBC 报道了，新山森林城市从鬼城呢成为一个诈骗窝点。其实就是指近期呢，大马警察也捣破了当地的2个诈骗集团，逮捕了300多人，其中呢大多数都是中国籍。我觉得这个森林城市呢，现在是需要呢大马的这个执法单位更加严厉的执法，不然呢恐怕会变成了就是大马版的这个 KK 园。不过我相信呢，其实大部分来到森林城市进行诈骗活动的这些嫌犯呢，可能他们也不像就是在 KK 园那种，就是被人诱骗之后去那边强迫禁锢他们了。我相信的很多是在中国那里呢，就是被高薪诱惑来，就是可能告诉他就是你在新加坡工作，然后来到这里被骗到来这里的时候呢，就进行可能一些诈骗的活动之类的。不过呢，无论如何呢，这个森林城市是确实是需要执法单位更多的这个关注。其实呢，之所以有今天森林城市会走到今天的局面呢，其实跟大马今年放松移民和免签政策的是有一些关系的。我是觉得，可以看到这个新闻，其实去年的时候呢，马中呢又签署这个互相免签的这个协定了，然后呢是允许呢对方的国家的人民呢，可以在180天内呢，可以在累计逗留90天。最多90天，所以呢，现在呢，其实中国人呢，如果理论上了，他们其实可以在马来西亚免签逗留呢，1年内可以逗留了接近可能180天，就是大概半年左右。但是呢是有条件的，就是他们单次入境呢是只限逗留30天而已。不过呢，森林城市又有一个很好的条件，就是可以方便他们去操作，就是因为森林城市距离新加坡是极为方便的，所以呢，他们其实只需要可能过一个海关，就是去到一个国家，然后再倒回来之后呢，又可以刷新这个逗留的这个记录。当然，可能实际上操作，可能我是不是非常的了解，因为实际上他们诈骗集团的操作应该不是这么的简单。而且我还没有算的就是这些可能有逾期逗留的情况，我相信也是有蛮多的。所以呢，大马在这个移民和这个免签政策上呢，我是觉得是可以有空间再检讨一下。然后话说回来呢，其实森林城市之前呢有传出就是呢要建造这个赌场的，然后当时呢有传闻就是 Berjaya Group 就是成功集团还有这个云顶呢都有兴趣去探讨的。可是呢，这个传闻呢，就2年前吧，大概是那时候就遭到了这个大马政府的严正的否认。我还记得当时候我们的首相安华是在媒体记者询问的时候呢，举起这个双手交叉，大个叉来表示这个传闻是假的。然后
警方呢也采取非常大的动作了，就去调查这个森林城市这个要建造赌场的报道，还向了这个媒体的总编，还有成功集团的这个创办人陈志远和云顶的主席林国泰去录取口供。那这个澄清的动作非常的大，然后严正的否认，所以呢，基本上森林城市是建造这个赌场应该是没有希望了。然后其实说起来，这个要建造赌场，新增一个赌场呢，现在我们马来西亚只有一家合法赌场，那就是云顶的云顶高原的赌场。如果要新建一家新的赌场呢，这个无论是这个宗教的情绪方面，还有政治阻碍方面，都是非常的大的。不过话说回来呢，就其实近年呢，森林城市是有获得联邦相当多的照顾的，包括呢是被列为这个免税岛，还有就是获得这个金融特区身份，所以有这个税率的这个优惠，不是利率的优惠。另外呢，这个接下来即将会出炉的这个柔性经济特区蓝图呢，预计呢也会以这个森林城市呢为核心的。然后话说回来，就是森林城市呢就无法建造赌场，然后创业园区也这个失败了，然后这个还能靠什么这个方式去重生呢？其实呢，现在呢他们是要瞄准这一个家族理财市场。所谓的家族理财市场呢，就是他们提供这个非常具竞争力的这个税率的优惠，来吸引了这些有钱人呢，就是在森林城市就是成立这个家族的办公室。目前呢，其实也是有一些本地的富豪呢，就在森林城市当地呢成立了他们的家族办公室，包括非常著名的华商丹瑞蔡马友。但是呢，我觉得森林城市的主要目标呢，应该是要是中国的新生代富豪，而不是本地的富豪。不过呢，要吸引这些中国新富豪来到森林城市或者马来西亚开设他们的家族理财办公室的话呢，我们得盼望就是呢，中国呢会放松这个资本管控，不然呢，他们中国的富豪呢，他们是需要要把他们的资金移出来，是需要非常大的阻碍的。还有一个可以让森林城市重生的方式，可能是把它打造成一个旅游景点。不过这一个我觉得难度相当的高了。那曾经呢也是有新闻报道过的，就是呢森林城市是有望呢可以变成这个拍电影的圣地了，因为当时呢曾经有 Netflix 就是的奈飞的这个电视还是电影系列啦，就来到森林城市取景了。不过呢这一个我觉得对于当地的经济刺激也是相当的有限了。首先呢，我们必须要先考虑到，就是森林城市呢，还有这个在国际间有个恶名，就是被形容为一个鬼城。那这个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负面的一个名声，这个是需要去洗脱的，所以也需要时间。然后呢，就是即使是它有这个免税岛的优势，但是其实我们看回大马的另外一个免税岛普罗朗高云呢，其实也经常看到新闻报道，当地的这个旅游环境啊，行情也是相当的死气沉沉。好，休息一下。如果你是第一次来我频道的话，那我先自我介绍，我是一位前财经记者及主编，现在是一位专栏作家和投资者，得空跑跑股东大会的小股东。如果你觉得我这些财经新闻分析还不错的话呢，那可以点赞我的视频，然后追踪订阅我的频道，也可以在其他社交平台，包括 TikTok、Facebook 上面去追踪我。那希望在别的地方可以看到大家。来看今天的第二则新闻，这个白武士接手 Aconley 呢，就是一个吉隆坡市中心呢，最受瞩目的一个烂尾豪宅项目。相信如果大家有经过这个 Pavilion 的话呢，都会有留意到这一座正在建造中到一半的一个建筑物。然后呢，目前呢，这个新闻报道呢，成功接手竞标拿下这个 Aconley 项目的这个白武士呢，是叫做 Magna Prima， 或者中文呢叫玛瑙第一。那这一家公司呢，确实不算是一个非常著名的发展商集团。
那关于它的情况呢，待会我会再详细的分享。而这个 Magna Prima 呢，计划呢是用7亿令吉呢来重振整个 Acorn 项目，就是会把整个停摆的项目继续的建造，然后完成它。然后，但是呢，首先呢，要先完成这个融资还有这个重组的计划，预料呢会在明年的上半年完成。那要讲一下 Acorn 的这个背景。Acorn 的原本的发展商呢是这个 Cascade 质地，或者叫 Cascade Land。那这一个 Cascade 质地呢是一个雄心万丈的一个公司了。它曾经呢是要在这个地皮上面呢打造一个国际的高端品牌公寓，然后是在2015年的时候推出的。整个项目发展总值是高达54亿令吉。然后呢，主打的卖点是呢可以打造一个360度。可以看到360度吉隆坡市中心的全景观公寓。然后呢，这个楼盘呢，它的销售目标呢是这些外国的可能富豪啊，或者他们的售价也非常的高端。那说到 Cascade 质地又是什么样的公司呢？它其实是有这个库尼亚的科氏家族所创办的。那库尼亚就是相信大家也熟悉，就是一个以前是做保险的公司，也曾经在马股上市，不过最后呢，他脱售了他的保险业务，也被私有化了。然后呢，他的二代呢，就是这一位小姐柯银飞，或者英文名叫 Joanne， 她呢是接棒了这个科氏的家族的生意之后呢，她呢就去主力去经营这个地产的这个业务。然后呢，就成立了在 Cascade 质地呢，去发展这个 Acorn 的这个项目。说到这个 Acorn 项目呢，它呢其实是处于这个吉隆坡市中心金三角的黄金地段，步行距离基本上其实它走路3到5分钟就可以走到 Pavilion， 甚至要勉强一点，走路10分钟10到15分钟也能走到去 KLCC， 所以它的地点呢是非常的 strategic， 而且呢，所以呢这个项目烂尾了之后呢，其实有传出过有很多家的发展商是要去有兴趣去接盘这个 Acorn 项目的，包括就是 Marsing， 还有就是 Pavilion 集团，还有 Exim 等等呢，其实对这个项目都有兴趣接盘。不过呢，项目涉及到很多这个法律与财务的问题，非常难去解决的。而且呢，根据这个新闻当时候报道呢，其实 Acorn 的这个完工进度呢，其实仅仅呢还不到一半呢，就是 A 栋呢仅仅完工了60%左右，然后呢 B 栋呢仅仅完工不到40%，所以呢，要接手这个项目的发展商呢，需要相当大的这个资金的实力。然后说到这个项目，其实还牵扯到可能很多跟一些承包商的这些欠款的纠纷，包括其实马股投资者会熟悉的这家公司 GDB 呢，本身曾是一家呢就是马股建筑股里面的明日之星的。我还记得它上市不久后呢，其实它的股价曾经是突破到1令吉以上的水平的。可是呢，它本身呢，它是 GDB 这家公司是专接一些高楼豪宅的项目的承建的，它也接了这个 Acorn 项目的合约。不过呢，最终这个合约呢，价值12.5亿令吉合约呢遭到终止，这个新闻也非常影响 GDB 的这个表现。所以呢 ，GDB 遭到违约之后，它的股价也一落千丈至今。目前呢 ，GDB 跟这个原发展商呢，可能也在进行这些官司的诉讼。那说回来，这个Magna Prima 呢，它现在就是接手去重组这个整个 Acorn 项目，就成为这个项目的白武士吧。这个消息传出后呢，其实 Magna Prima 这股价是一度创下5年的新高的。那我之所以会说黑马呢，因为相比其他发展商，就之前提到好几家，例如 Marsing 啊、Exim 啊、Pavilion 啊等等，全部他们都是更有名气、实力更强，听起来啦，实力更强的公司。而 Magna Prima 本身呢，它是一个主攻豪宅项目的，我会把它比喻为中小型的发展商。如果单论市值的话呢，它是跟 Marsing、Exim 等等呢是有一段距离。
而 Magna Prima 呢接手 Aecon 类之后呢，预料呢这个负债也会大增的。那 Magna Prima 是一家什么样公司呢？其实呢，这家公司其实这几年是沉寂了一段时间的。以前呢，还真听过有一些项目，主要也是发展一些精品的豪宅。而在 COVID 疫情后呢，这家公司是曾经一度呢陷入这个财政的困境的。在2024年的时候呢 ，Magna Prima 的外部审计师呢，曾经就是对该公司呢发布这一个审计意见，就是指呢，有可能面对一些持续经营的问题的不确定性，因为呢，当时候他们的流动负债呢是已经高过了公司的流动资产，而这个 Magna Prima 呢是曾经有脱手过一些资产呢，试图去降低公司的整个负债率的。不过呢，它旗下说起来，这家公司旗下最值钱的这个资产呢，就是在 Jalan Ampang 的黎明华小旧址路段。而这个路段呢，这个资产呢是其实受到很多人的关注，因为当时候呢是让这个历史悠久的黎明华小呢，最后要搬迁到 Bukit Jalil 去落地的。而这个安邦路路段呢，其实它的处的地点呢，也是一个非常黄金的地段。那 Magna Prima 呢，在2024年同一年呢，也迎来了一位新的大股东，我也觉得可以视这位新大股东为 Magna Prima 的白武士了。所以 Aecon 类的白武士背后也有一个白武士，就是这个阿玛尼集团的主席 Dato Sri Wong Si Chen。他呢，英文名也有人称他为就是 Dato Sri Brian Wong 了。这个阿玛尼集团的主席呢，他同时也掌控着另2家上市公司，是 Tafi 和 Scanmove 的。而这一个黎明华小，之前讲到黎明华小那个旧址的路段呢，现在呢也建造这个 Armani Horsens KLCC 的项目了。然后这一位 Magna Prima 的新大股东的财力呢，似乎相当的惊人，因为呢，他除了同时要发展这个 Armani Horsens 的项目以外呢，然后现在也去接手这个 Aecon 类项目，同时呢也传出过就是呢这家集团呢也对于这一个 Bukit Bintang 的客家饭店的地段呢很有兴趣呢。那这个客家饭店，如果我相信大家熟悉 Pavilion 地区的观众呢，其实也不感到陌生啊，因为它就是正在 Pavilion 旁边的这个地段也是属于非常黄金的地段。然后呢 Pavilion 集团呢对于这个地段是已经有兴趣了，这个是公开的秘密，也不算秘密了。而客家饭店呢，这个它的地主的是谁呢？其实地主是 Lok Yew 的后人。这个地主呢，曾经就是我相信现在那个牌子依然是在的，他们是在客家饭店的这个门前呢是摆放过一个牌子，说这块地呢是 not for sale 的。至于现在那个牌子还在不在，因为我太久没去 Pavilion 的时候，我也不确定。不过呢，也不时传出就是呢，他们是收到很多集团的财团的接洽，去想要收购他们那块地皮。不过呢 Lok Yew 的后人呢，他们由于也是相当的富有，他们也不缺钱，所以呢也是长期呢是坚守不卖的，除非呢可能收到一个非常好的 offer。而现在有传闻，这个 Armani Group 呢是想要出价呢接近8亿令吉去收购这一块地皮的，所以相当惊人啊！我认为我对于这个 Magna Prima 的新大股东 Armani Group 有相当大的兴趣，就看他呢这个公司呢到底是可以如何跟这些各大的发展商集团，好像 Pavilion 啊，好像Ecoworld 这种掰手腕。好，休息一下。如果你觉得我的这些财经新闻分享还不错的话呢，然后又想支持我的话呢，可以就是考虑加入我的这个会员频道，然后每月只需3令吉了，然后就当做请我喝杯 coffee 冰吧。然后呢，就是也可以考虑在这个视频下方呢，就是给我一个 super thanks。不过呢，再次强调就是的，这些会员啊，还有 super thanks 啊，都是随缘的。不论你有没有就是加入呢，或者有没有给这个 super thanks，都会定期呢，就是在每周6呢，就是看到我的
视频上线了。来看今天的最后一则新闻，这个公积金局刺激大赚。那这个公积金局呢，最近就是公布了这个第二季度的这个投资表现嘛，就根据文告呢，这个他们的投资收入呢，在第二季度的时候是按年呢增长了44%的，然后其中呢，这个70%的这个收益来自股票的，赚了接近，然后整个第二季度的投资收入呢，先说是接近300亿令吉的，当中70%来自股票，然后23%呢是来自这个固定收益。固定收益的指的就是主要是来自债券的收益。同时呢，这个 EPF 呢累计上半年的投资收入呢是增长了48%的，是一个相当不错的表现。那目前呢，公积金局的这个总资产是达到 1.54 兆令吉的，其中呢海外投资呢是占了接近40%，就是39%了。然后外国股票的投资的对于 EPF 投资收入的贡献呢是依然相当的出色了。就根据这个新闻报道呢，公积金局的靠39%的海外投资呢，就赚进了接近65%的收入。那其中呢，在第二季度的时候呢，这个国际油价曾经因为这个中东的局势曾经有一度大涨嘛，然后之后这个油价回落之后呢，其实在第二季度5到6月的时候呢，是全球股市都有所回升的。所以呢，相比起来呢，本地股市呢，在第二季度的表现呢，却要跑输整个全球的大市了。然后要说稍微聊一些，就是最近呢，这个塔蹦哈居的丑闻，还有这个 Quap 投资 eFishery 亏损了2亿令吉这些新闻，也引起了一些公众的一些信心危机。包括我不时会在一些新闻的下方看到留言，看到很多读者会问，下一个会不会轮到 EPF 爆雷的？但是呢，我个人认为呢，这个是一个不需过滤的情况，因为呢，EPF 相比塔蹦哈居和 Quap 呢，是一个规模更大的机构投资，一个投资机构。然后呢 ，EPF 的处事也更加透明。他们这个机构啊，会每季度去向这个公众呢公布他们这个投资的表现，然后每年也会定期的发布年报、开记者会，然后公布他们的这个投资的收入。所以这一点我比起塔蹦哈居和 Quap 呢，我对 EPF 的信心是相当大的很多的。而且根据新闻呢，就是公积金局呢这半年来呢又新增了44万的会员，其中呢自愿缴纳的金额是更冲上到140多亿令吉的。所以呢，我认为是观众朋友们呢是不需要太过担忧，就是 EPF 也会存在塔蹦哈居和 Quap 的这种情况。当然可能所有的投资机构都会面临可能一些投资的亏损。不过呢，反之呢，我是觉得目前以公积金局多年来的这个派息的表现都是相当的稳定的。所以反正我认为各位观众，如果你本身不擅长投资，也不想要做太多功课的话呢，我反而觉得你更应该增加你的这个自愿的缴纳的金额，然后利用 EPF 来帮你增加你的被动收入，尤其是那些可以接近提取年龄的观众朋友，就是可能50岁以上的朋友们。毕竟呢，你们距离这个可以提领公积金这个的年龄呢，已经相当的接近了。所以呢，其实我觉得公积金是一个非常被低估的这个投资工具。好，接下来看的就是它这个第二季度 EPF 的马股的投资和交易的情况。它的第二季度的策略是比较保守一些，我是觉得。然后这些数据是我根据这个交易平台木木上面所截取的。然后再次强调，这些交易数据呢，并只是供参考而已，并不代表是给予任何的这个买卖建议的。而且呢，这些数据已经是过去的历史数据，可能呢 EPF 最新的这个买卖策略已经是有所变化的。所以这些第二季度的买卖是只供参考而已。不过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呢 EPF 在第二季度时候呢，他们主要买入的马股呢是包括消费股 FNN 呢，还有 REITs 就是 CLNT， 还有就是一些基建股票如 MFCB 的。
所以看起来就是一个偏保守的策略，就是买入一些现金流比较强的公司。包括呢，其实呢 ETF 也曾经在第二季度时候呢，有想要压住这个手套股，然后可是他的选择呢是这个手套四大天王里面现金流最强的公司 Corsan 了。至于在海外交易方面呢，其实ETF 的交易是比较活跃一些的。可以看到就是呢，在第二季度的时候呢 ，ETF 有增持科技巨头，包括 Meta 就是 Facebook 和 Instagram 的母公司，还有就是呢这个 Google 就是的母公司 Alphabet， 还有就是值得关注就是它也增持了这个网络安全股 CrowdStrike， 还有就是 Netflix 呢也增持，所以这个也相当令我关注的，就是因为 Netflix 股价过去一年呢是持续的下跌，累计跌幅已经高达 33% 了。那现在 ETF 的增持呢，是不是意味着它看好 Netflix 可以是一个捞底的时机呢？那我们可以拭目以待。然后说到卖就是减持方面呢，ETF 在第二季度呢主要减持的这个股票是科技股。也可以看到，就是 UWC、DNO、KGB、Unisem 等等都是属于大马的科技股。KGB 和 UWC 方面呢，我认为呢是这个公积金局呢要趁高套现，因为这两只股票其实今年都上涨了不少了。Unisem 也是，但是 Unisem 表现可能比 KGB、UWC 稍差一点，不过 Unisem 今年表现依然是 OK 的。不过呢 DNO 的话呢，我认为呢它更像是 ETF 要进行止损的动作，因为呢 DNO 今年累计跌幅已经达到 50% 了。而外国股票方面呢，其实看到就是 ETF 呢有在继续去减持它的Micron 就是美光的股票。我相信这个动作呢是为了锁定他们在美光的投资的收益了。这个动作我觉得是相当的符合这个投资的这个逻辑，因为呢，其实可以看到近期呢，这个记忆体股呢已经开始出现滑落的迹象了，包括就是在这个韩国股市方面呢，因为当地的这个投资者呢过度杠杆了，所以现在韩国股市已经从高位回调了超过 50% 了。那这一点也非常值得我们引以为戒的，就是呢，任何的这个股市的大涨了都会有这个泡沫的情况。所以呢，适当的时候在高位呢减持一些股票呢，是从来呢都是一个明智的选择。然后说完 ETF 的情况，我要讲一个就是可以影响整个市场的这个大型基金，那它就是挪威主权基金。那很多人呢对于挪威这个国家呢，可能第一印象可能是想到它的三文鱼，或者就是最近很红的这个挪威足球员哈兰德吧。但是其实很多人不知道，就是挪威主权基金呢是一个全球规模最大的主权基金。它呢最近呢这个在马股市场或者整个大马资本市场的动作呢是相当的大的。今年上半年呢，它有大幅度的减持了大马的资产，包括呢大马政府债券它的持有量降低了 80%。另外呢，它也卖完了所有的 Petronas 的这个债券。马股方面呢，它也退出了投资43只马股，但是同时呢，也新增了17只的马股。然后说到挪威和大马的这个关系呢，其实最近相信大家也看到新闻，就是两国的关系最近有因为这个国防合约的风波呢，所以闹得有些不和的。那事情是这样的，就是呢，本来呢大马是要向挪威一个国防的公司呢收购一些导弹，但是呢，因为呢这个军备北约的这个政策呢，可能挪威呢就取消了这个出口的这个准令，所以呢，现在呢大马呢是非常的不满，要向这个挪威呢索取这个退款。曾经呢我是看到就是这个大马的国防部长呢，也曾经在对媒体呢表达相当这个严厉的斥责，然后非常的高度的不满。然后不过呢，我认为虽然在这件事情上呢，挪威确实是有理亏的，但是确实是不适于呢跟挪威撕破脸皮的。
如果呢，挪威持续的对我们的资本市场呢进行的大动作的抛售呢，是可能会影响马股市还有这个甚至这个汇率方面的。说起来呢，其实我觉得这件事情上就是国防合约风波上呢，其实算起来是我们自己吃亏了，因为呢我们还没有收到这个货之前呢，就已经支付了95%的款项。本身呢，我们自己在这个合约方面的拟定呢，我觉得是有一些问题的。虽然可能这个是国际间的这个惯例，就是呢，要去买这个国防的军备呢，可能因为小国向来都是要向这些先进国是大国收购嘛，所以选择也不多，所以很多时候呢，我们是处于劣势的情况。但是呢，我觉得其实在这种合约谈判上，我们是可以有所改善的，就是毕竟没有收获，就是已经交了95%的欠款，这个是一个相当吃亏的。希望将来呢可能有所改善吧。好，今天的分享到这里为止，谢谢大家收看，我是 Neo， 再会。